网红在中国呢，在过去的两三年里边得到了蓬勃的发展。那里边成功的一些案例呢，去年是完胜了传统娱乐媒体的一些大咖。这个平台的诞生，帮助他们能够快速地实现自己成为一个网红的一个通道。那我们在就是后台审核以后呢，就是会挑选出我们初步的一批我们认为比较有潜力的，然后呢我们可能就会给他做一些定向的包装，去恒定就是说他的一个特色。干腰的地方还是这样子，看比如说像当时我们也会有一些课程，比如说是化妆的课程，然后给他们去做一些基本的一些培训在现场，还有一个摄影，你怎么给到镜头一个镜头感？很好，那那种线条感就会很漂亮。其实健康我们就是给到他们一些很专业的一些培训，输送到这样一些平台，有直播平台，有网剧平台，广告商，然后呢，甚至于一些电商。设置也很特别，是这样水袖的，今天很流行这种。我觉得我们是比较属于就是一个时尚类的分享者，这样可能更多的是私下的一种。比较大众群的一个分享这样子，有设计师给我设计，厂家给我出货，然后我就销售，这样子一个模式。比如说新开的哪家下午茶店啊，或者游乐园什么的，都会穿着我家衣服去，然后到时候又可以介绍一下好玩的地方，分享给大家，然后也可以穿着我们家的新款这样子。差不多现在每个月在几十万这样子，那然后双十一、双十二这样的话再翻一个倍。90后、00后，他们是互联网的原住民，到了他们这一代，他们从小接受的这些他认为的红人，绝对是在网络上诞生的。从我的判断，我觉得在未来的10年到20年。随着他们更加有这个经济主导权以后，这个行业会更好。